大家好，吃国门烤鸭，电影要听国门腔解说。大家好，我是国门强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小伙从小被狼王养大，和狗熊豹子交朋友，8岁变成打老虎的电影《奇幻森林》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森林里闯进来一个迷路的人类，他带着自己的小孩在山洞里过夜，但他们不知道这山洞是老虎的地盘。毫无疑问，人类根本不是对手，男人被秒杀。不过老虎也吃了亏，惨遭毁容。老虎仓皇而逃，没注意到后面还有一个小男孩。后来一只黑豹发现了男孩，他看这小家伙这么瘦小可爱，就良心发现，等养大了再吃，然后把他托付给了狼群。时间过得飞快，当初的小孩也长大了，狼王给他起了个毛茸茸的名字毛克利。毛克利从小跟着狼群长大，狼群已经是他的家了。自然，黑豹爷爷已经成了他的好朋友和老师，早就不想吃他了。在毛克利8岁的时候，森林出现了严重的干旱期，但好的一方面是，干旱期也就是休战期，森林内停止争斗和杀戮，大家和平相处，共度时间。2条腿走路的毛克利对于其他动物来说确实是有点诡异，动物们都对这个人类的小屁孩窃窃私语，暗自鄙视。突然，空气中传来危险的气味，森林中老虎出现了，也就是当年杀死毛克利父亲的老虎。虎王威胁狼王交出人类小孩，狼王不肯。虎王说：“那等干旱期过去，咱走着瞧。”很快雨季来临，雨下得很大，连青蛙都不去旅行了。狼王也不得不考虑虎王的要求，毕竟虎王是森林之王，自己则是狼族之王，差了好几辈了。狼群内部争执不下，毛克利主动说要离开。狼妈对这个养育了多年的人类儿子很不舍，但为了狼族的利益，还是决定忍痛放弃，决定把他送还给人类。这个任务交给了黑豹。旅途中，他们遇到了象群。大象是这片森林的创造者，受到万物的尊重。路过的小象对眼前这个不一样的动物报以了微笑。旅途继续，他们走到了一处野牛栖息的地方。正当他们2个边走边闲聊的时候，虎王突然出现了。幸亏黑豹反应迅速，毛克利躲过了那致命的一击。无奈黑豹战斗力太弱，2下就被虎王干趴下了。毛克利拿出吃狼奶的劲儿，拼命跑。他跳下河沟，碰巧遇到了奔跑的公牛。毛克利抓住机会，抓住一头牛的牛角，随着牛群逃脱了虎王的追捕。虎王看着远去的牛群，气得干瞪眼，嗷嗷直叫。他决定回去报复狼群，报复狼王。虎王是那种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虎。只见他先假装一番和气接近狼王，然后趁机偷袭，没有一丝丝防备的狼王就这么被虎王给干掉了。狼群没了首领，也没了战斗力。毛克利跟着牛群走了很远很远，他乘着木头走到了另外一片陌生的森林。早都饿坏了的他决定原地休息，吃点野果充饥，却没想到被其他小动物给叼走了。毛克利追着他们跑上了一棵巨大的树，他没发现自己已经被树上的巨蟒给盯上了。巨蟒是这片森林的老妖精了，他知晓毛克利的身世。只见他一边接近毛克利，一边发起血轮眼迷惑毛克利。不知不觉中，毛克利已经被巨蟒缠身了。就在巨蟒要吞了毛克利的时候，一头狗熊窜了出来，狠狠地给了巨蟒一口。毛克利掉了下去，陷入了昏迷。等到他醒来，看到一个巨大的鼻子向自己闻，差点没把他又吓晕过去。离远了才看得清楚，是一头巨大的棕熊。棕熊是个吃货，所以救人的目的也很简单，就是为了吃，想要吃到那散发着致命般香味的蜂蜜。但这么多对毛克利来说也不简单呀。毛克利决定用树藤，然后自上而下把马蜂窝捅下来。6根，接下去轻松搞定了一块超大的蜂巢。毛克利这也算还了狗熊的救命之恩。狗熊为人也不赖，决定护送毛克利去人类村庄。可是到了跟前，毛克利犹豫了，毕竟他对人类一无所知。于是狗熊建议2人暂时成为合伙人，一起采蜂蜜，共同致富奔小康。他们2个一同在河中游泳、唱歌、打闹嬉戏，一旁的小鹿都看呆了。几天后，黑豹找到了毛克利，狗熊说：“天晚了，你们明天再赶路吧。”半夜，毛克利听到了外面有大象嚎叫。毛克利走近一看，才知道是小象掉进了一个大粪坑，靠象鼻子根本救不出来啊。不过这可难不倒毛克利，毕竟人类是懂得利用工具的。最终，他利用又结实又长的树藤和象群合力救起了小象。毛克利不知道，这次给象群的帮助为他日后帮了大忙。第二天，当黑豹要带走毛克利的时候，意外发生了，一群猴子和猿猴联合掳走了毛克利。狗熊和黑豹也在后面玩命追，可到了一座山头是完全没法再追了。被掳到山顶的毛克利被眼前的场景震惊了，这是一座神殿古迹啊！进入到了里面，更是被吓懵逼了。这里有一只超级巨大的猿猴，名叫路易王。原来路易王想要毛克利去偷人类的火种，有了火种，他们猿猴一族就能称霸全部森林了。但毛克利却不想这么做，毕竟自己也算是狼族一员啊。正当路易王要伤害毛克利的时候，狗熊出现了。他先是对着路易王的马屁一顿猛拍，分散路易王的注意力，给黑豹创造机会带走毛克利，但却功亏一篑，被一只小猴子发现了。这下好了，神殿里现在有几万只猴子，狗熊和黑豹就算累死也干不完呀。关键路易王还出来了，那庞大的屁股和身躯，神殿都摇摇欲坠。果然没2下就把神殿给搞塌了。这下好了，猴子们都去救他们老大了。
毛克利刚才从路易王口中得知狼王已经被虎王给杀了，自知能力有限的毛克利决定偷取火种为狼王报仇。他盗取成功后，拿着火种一路小跑穿过森林。不过等他见到虎王的时候，才发现不小心引燃了森林。虎王趁机污蔑毛克利作为人类本来就不安好心，巴拉巴拉巴拉。这些话气的毛克利一把把火种扔到了水里。然而这正中了虎王的诡计啊！没了火种的毛克利简直就是拔了毛的鸡啊！幸亏这时候黑豹和狗熊站了出来，狼妈也站了出来，他们决定联手干掉这个害死狼王的家伙。狗熊率先出击，但却发现干不过猛虎，2、3下就被 KO 了。这个狗熊这么弱鸡的吗？接着是狼群出击，但也被打得嗷嗷直叫。虎王一看毛克利都跑远了，赶紧追了过去，没2下就追上了毛克利。他们在一棵树上僵持着，这次毛克利不跑了，选择直面刚。虎王一看毛克利竟然敢小看他这个森林之王，直接朝毛克利扑了过去。毛克利不慌不忙地跳上了旁边的树藤，虎王太重，一下子踩断了树枝，葬身火海。杀父之仇算是报了，可这森林马上就要被自己给毁了呀！这可咋整啊？这时候象群来了，曾经拯救了小象的毛克利得到了整个象群家族的帮助。他们用象牙改变了河道的流向，使河流流向了着火的森林，火花也随之湮灭，森林得救了。经过这件事，毛克利赢得了森林动物的尊重，狼妈成为了狼族新的首领，一切都欣欣向荣。这部童话电影到这里结束了。里面的黑豹、狗熊、巨猿，我们都可以在现实中找到相对应的人。黑豹像是你的长辈或老师，他做的很多事都是为了你好，但方式却很刻板。狗熊是你的好朋友或者说伴侣，他支持你做自己，你们在一起很开心。路易王是工作学习中那种只想利用你，把你当做垫脚石往上爬的人。但我最想知道的不是这些隐藏在童话里的深层寓意，而是老虎真的那么厉害吗？真的2、3下就能把狗熊给干趴下？这不科学吧？互动话题：你认为现实中老虎打得过狗熊吗？谁更厉害些呢？我是郭美强，我们下期见。